為了備戰稍後對公民的銀牌四強，南華特別在旺角場和澳門奔飛鴿拍跳，如賽如操，龍門框救了少林寺，擋住般連奴的罰球。話就話缺少幾個代表香港隊踢東亞杯外圍賽的主力，但是南華對付這支澳門代表都仲係如取如攜嘅。伊達、黃展雄和摩魯輪流發炮，可惜都是爭些少。田文豪亦都好好守住南華的最後一關，擋住泰華利斯的罰球。激戰到下半場，黃展雄和陳湛希輪流挑戰奔飛家的防線，都是無功而還。友誼第一的一場球，南華和澳門奔飛家最終合演一場0-0的和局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郭子龍報道。